古龙飞地，一代帝王乡。这是古代中国最富磁力的东方雅典。星汉灿烂，辉映中华。这是华夏九州最具传奇的千年国都。故都彭城，大汉之源，如一部百读不倦的书，一道百思费解的谜，令人心驰神往。徐州最美，美在山与水。山拥着城，水绕着山。一城青山半城湖，绰约多姿，风光无限。徐州最奇，奇在人文兵盛，灿若星辰。山水之秀与人文之盛交相辉映于这满城的湖光山色之间。山川形胜，举世无双。徐州最有味，汉风楚韵，风华绝代。悠扬动听的曲艺，在浅吟低唱中讲述着徐州的辉煌往事，让游人遐想连篇。这是一座灵动之城，北国索要，南国门户，五省通衢，四通八达。时空的距离在这里仿佛消解于无形。纷至沓来的游客和商贾，为城市带来无限的商机和活力，成就了徐州商业圣地的繁华盛况。这是一片创业热土，莘莘学子们潜心修研，他们用智慧与科技为城市的创新发展注入强大的动力。
贯彻落实总书记视察徐州重要指示为主线，以推动高质量发展为主旋律，以建设淮海经济区中心城市为主抓手。勇敢的创业者们，开拓进取，奋发图强，徐州制造的美名传扬四方。天际线向着远方不断延伸，这是一座魅力之都，古典优雅与现代时尚兼收并蓄，速度激情与悠然休闲张弛有度。它雄峻壮阔而又妩媚多情，它浓妆淡抹而又璀璨夺目。徐州等着你。走遍五洲，难忘徐州。